新的 AI 工具能生成超逼真照片，你能分辨出区别吗？CBS 新闻测试了一种名为 Flux 的新 AI 工具，该工具可以生成超逼真的图像。与其他工具不同 ，Flux 生成的图像缺少许多 AI 生成的明显特征。在一次测试中，4张图片中只有1张是真实照片，其余3张都是由 Flux 生成的。该工具使用参考图像来生成逼真的输出，并且可以通过简单的文本提示生成人物、动物和风景的图像。专家警告说，这种工具，尤其是像 Flux 这样的开源工具，可能会被滥用，因为它们允许轻松修改。这些工具的兴起需要更高的媒体素养来辨别真实和虚假图像。